2017年，高瓴集团的张磊花了531个亿买下了摇摇欲坠的中国鞋王百丽。百丽的两大创始人毫不犹豫地套现了130亿，离场而去。创始人邓耀在走之前说，百丽的气数已尽，再无回转的可能性了。然而，仅仅过去2年，这2位创始人连肠子都悔青了。这个案例呢，也被张磊写进了他的《价值》一书当中，被称为中国鞋王的百丽，在1992年由商人邓耀和盛百娇在香港成立。而百丽呢，也因为这2位创始人超前的服务意识和全国连锁店售卖的一个经营理念，迅速在全中国火热了起来。那些年呀，百丽鞋业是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。由于它的设计时尚前卫，经销网络遍布全国各大城市，只要有中国女性想买鞋子，大概率呢会选百丽的产品看一看。邓耀和盛百娇一路带领着百丽，在2007年赴港上市，而且掀起了一股又一股的开店狂潮。他们先后吞并了同为10大品牌的森达，后来呢又陆续开店，直到开到了上万家门店，市值一度突破了1500亿港元。说是中国最大的鞋履零售商也不为过。然而，随着互联网浪潮的兴起，电商兴起，百丽国际线下呢发展受阻，线上转型又不太成功。2014年起，鞋类业务的业绩是大幅下滑，导致整体财务表现持续衰退。2016年的净利润同比大幅下滑了38.4%， 2017年的净利润同比呢又减少了18%，较2012年呢几乎是腰斩了。百丽的没落让创始人十分的头疼，他们俩进行了多次的讨论，但是一直都找不到更好的方法使百丽摆脱困境，更别说创造百丽的未来了。于是这2个人就要推动百丽的私有化，他们好套现离场。但是投资人也不傻呀，百丽一直在走下坡路，谁收购百丽，谁好像就成了冤大头。就在这2位创始人为退场头疼的时候呢，一位投资人的白马骑士出现了，他就是高瓴资本的创始人张磊，他愿意出531亿收购百丽。有人愿意当接盘侠，创始人手拉手高高兴兴的就把百丽套现了130个亿，换成真金白银之后潇洒离场。面对张磊的举动，当时很多人都不理解，张磊作为一个投资人，为什么花几百亿买入一个病入膏肓的企业呢？面对质疑，张磊表示，之前各种报道说百丽是被迫退市，百丽要倒闭了，昔日鞋王失败了等等。我只想问，你们见过哪一个失败的企业1年还能有几十亿的现金流呢？私有化之前，百丽还是香港恒生指数50只成分股之一，也是香港第1支内地企业的蓝筹股。这么强劲的底牌是不会那么轻易的倒闭的。为了让百丽能够活过来，张磊带着高瓴资本的团队入驻百丽，对百丽进行了全面的整改。首先就是要重新布局百丽的线下门店，建立数字化的服务平台，实现线上和线下的有机结合。其次，对所有的门店进行了改造，提升用户体验的界面和门店的服务。最后实现了百丽工厂的直接对消费者的渠道，通过大数据分析消费者的爱好，迅速推出相应的产品。这种全面的更新不仅提升了客户的购物体验，而且还激发了店员和店长的工作热情，增加了销售业绩，为门店的长期发展增添了活力。在张磊的领导下，百丽是焕然一新。2019年，百丽旗下的子品牌滔博国际在港交所上市，开盘市值就超过了600亿港元。当初收购百丽的531亿投资就得到了回报，百丽带来的价值不言而喻。短短不到3年的时间，张磊带领百丽市值超过了13年巅峰时期的1500亿。百丽的成功让张磊是大赚特赚，给那些曾经看衰百丽的人以重击，也让曾经卖掉百丽的创始人呢后悔莫及。张磊在价值中认为其他人之所以看衰百丽，是因为他们看得太短了，只看到了百丽受到移动互联网电商的挤压困境，却没有思考如何让百丽成功突围，那将会爆发出巨大的潜力。在投资圈内高瓴资本几乎是传奇一般的存在，创下了不少的佳绩。张磊之所以能够取得今天的成就，是因为他一直坚持长期主义和价值投资的理念。张磊的成功呢，堪称楷模。为了让更多的人和企业受益，他将自己15年来陪跑各大企业的故事写成了《价值》一书。其中呢，不仅有张磊投资格力、公牛、福耀玻璃、蓝月亮等企业的故事，还包括张磊对价值投资的个人考量，
富有哲理，深入浅出，让人读后呢颇有收获。